肺虚是什么原因引起的？讲解专家，北京企鹅诊所中医医师王鹏飞。肺虚呢，其实是有好多种原因，它呢主要是由一个津液亏损，还有一个久咳伤气所导致的肺虚症状。津液亏损主要什么？会导致肺阴虚，它的咳嗽呢会咳出来有痰，或者并且伴随着潮热、盗汗一系列虚热的一个症状。而久咳无力导致的肺虚呢，主要是肺气虚，就是说咳嗽呢无力，想咳咳不出来，并且还会伴随着一些身体上无力倦怠乏力不想动不想说话等一系列的症状。专家总结，肺虚原因有好多种，主要原因有2个，一是津液亏损，二是久咳伤气所导致的肺虚症状。津液亏损主要会导致肺阴虚、痰咳，并且伴随潮热、盗汗等一系列虚热的症状。久咳无力导致的肺虚主要是肺气虚，就是咳嗽无力，想咳咳不出来，伴随身体无力、倦怠乏力、不想动、不想说话等一系列的症状。对于肺虚的患者，平时生活中要注意多休息，晚上尽量不要熬夜。